在许多文章中时常会出现秦晋之好这个词，来形容两户人家几代结亲，亲上加亲，看上去秦晋之好倍显亲密，其实不过是政治婚姻的幌子。政治婚姻是建立在互为所用的基础上，所以其中很难排除阴谋的成分，而秦晋之好这一典故的来源更是充满了算计。春秋时期，秦晋两国间的相互嫁娶已经成了惯例，这秦穆公刚刚登基为君，就有了睥睨天下的野心。当时晋国占据了中原宝地，乃大国之一，所以秦穆公向晋献公求亲，娶了晋献公与齐姜的女儿薄姬。晋献公老来昏庸，被美色所困，为了讨好自己的年轻妃子，为立幼子奚齐为王，竟然杀了太子申申。献公的另外两个儿子夷吾和重耳见状心寒，生怕下一个死的就是自己，所以均逃往别国避难，而夷吾直接投奔了姐姐薄姬，得到了姐夫秦穆公的庇护。晋献公死后，夷吾联合李克、丕正等臣子，将新君杀死在宫中，派人通知重耳回国，但重耳忌讳夷吾的狠辣手段，拒绝了回国的邀请。不过夷吾想要回国称王也并不是那么容易，只好请求秦穆公出兵助自己反国继位，答应事成之后送秦穆公河西的五个城池。穆公为了得到地盘，便命大将公孙枝率300兵车送夷吾回晋国，这就是晋惠公。哪知道晋惠公不守信用，当上了君王以后便毁了之前许诺秦穆公的五城。秦穆公恼羞成怒，决定与晋国断绝往来。不久晋国突然遭逢旱灾，颗粒无收，烂民四起。晋惠公没办法，只好再次找秦穆公这个姐夫帮忙。秦穆公考虑到晋国对自己还有用处，便借粮给了晋国。不料第二年秦国大旱，晋惠公不但不帮忙，竟反过来讽刺秦国。秦穆公不忍受气，于是便令闻名遐迩的宰相百里奚攻打晋国，并俘虏了督战的晋惠公。薄姬见自己的弟弟被俘虏，生怕秦穆公杀了他，于是一哭二闹三上吊，终于令秦穆公改变初衷，并且迫晋惠公割地求饶。秦惠公无奈之下，只好将土地奉上，还把儿子公子羽送到秦国做人质，这才使得两国的关系修好。公子羽在秦穆公的眼里就是另外一个可以利用的衣物，于是穆公便把自己的女儿怀莹嫁给了公子羽，让外甥成了自己的女婿。几年以后，晋惠公病了，公子羽怕父亲将国君的位子传给别人，就扔下怀莹逃回晋国，果然坐上了皇位。没想到这个公子羽啊，也是一个忘恩负义之人，竟然定下国策与秦国老死不相往来，妻子也不要了。这秦穆公一看这个女婿是个不义之徒啊，所以就决定帮重耳夺晋国国君的皇位，于是就把怀莹再次嫁给了重耳。论关系，重耳本是秦穆公的大舅子，但如今又成了秦穆公的女婿。怀莹一女嫁二夫，从前夫的妻子变成了前夫的叔母。在秦穆公的帮助下，重耳赶走了公子羽，成为晋国国君，是为晋文公。但是令谁也料不到，秦穆公扶持三代晋国国君，却都遭到了背叛。
晋文公拒绝与秦国往来，发愤图强，成为春秋五霸之一。而齐穆公直到晋文公死后，才借机打败了中原霸主晋国，称霸一方。一段称霸的历程充满了可笑的婚姻关系，两国统治集团之间为了自身的利益的需要，互相联合，互相利用，彼此通婚，表面上是关系密切，而实质上亲家之间勾心斗角，争夺霸权，兵戎相见。似乎秦晋之好这段佳话更适合用秦晋之争来代替。